大家好，我是阿米，欢迎收看看跨境叫阿米的阿米秀，每天一分钟为你分析跨境电商最新消息。但是可能他们是在我们叫心态上面，或者是用心程度上面，会比很多代运商会更用心的去经营这份这个所谓的一种合作方式，然后让工厂买单，让自己也买单，那这样的话，我觉得市场还是有一些代运营的服务商，还是我从我个人来讲的话，还是有了良心去做事情。对，为什么我们今天一开始讲到这个 TP 的这个托盘卖家，也把这个黄旗的这个整个代运营的这个心路历程呢来讲，我们并不是给他去做这个推广他的代运营服务，他根本不缺，他现在不想去接项目，他不想去接项目啊。这个但是做什么项目不能告诉你啊，我也不会对你们任何人讲。讲到这个托盘商为什么会把这个事情拿出来讲，其实托盘卖家是可以说是代运营公司最接近合伙人的一个阶段了。对，最接近合伙人。合伙人什么意思呢？就是我现在跟你要去合伙，投钱、投资金、投人力，来一起去经营一家公司。那这种其实是非常非常高阶的这种信任了。对，绝大部分情况下是很难走到这个阶段的。而且这种阶段呢，其实中间的这种磨合成本是非常高的。对。而托盘卖家呢，有几个很典型的特点，刚刚黄旗讲到了，一个是从经营这个思路这上面。对。他会更加的看长线。第二，他在投入方面，可能很多人不知道啊，就是很多人可能第一次看到托盘卖家是我们在今年的1月2号，就是2020年1月2号发布的那个报告书，就是我们自己做的半年时间的报告书，我们调研了1000多个卖家，发布的报告书上面提到，就是托盘卖家其实更多是什么呢？不仅仅在资金托底，在运营托底，他还有一些他独特的第三方的一些资源去做进行一个托底。当然他在做东西我不能跟你们讲啊，我大概能理解，因为你不是唯一一个这个我们有，如果有看我们的节目的朋友可能还记得广东新讯的老王。对，老王在今年1月份见了我，说他说阿米，我要快挂了。我问他这什么，他说我像我的模式，我走了广州，走了深圳，我到处走，好像问人家都没有几个人这么干的。其实我觉得老王他的模式是挺好的，只能说可能每个人的经营的方向，可能参与的程度可能不一样。对，但从我们这种方式，就是怎么说呢？我从我的角度来讲，我会比我们这种方式比卖家更用心，去真正去做好这个我们叫产品也好，和市场也好。那你真正去看一下，就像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很多人认为红海产品是不能做的。对，绝大部分人说，你给我找爆款。对，所有平台卖家都现在，虽然大家都不再讲什么所谓的爆款思维，爆款是扯淡嘛，绝大部分人还是天天在找爆款。但是我觉得你如何做爆款，可能有些人定义为叫第一我有销量，第二个我要拿到那个电商平台那个亚马逊的那个 bestseller 的标。甚至前段时间我看到了一个报道，有一个卖家他拿到了600多个 bestseller。但是有没有想到一个问题，你这 bestseller 的话是能一直长久持续下去的吗？难道你后面就没有一些异军突起的一些黑马会把你赶超？那为什么我们觉得红海里面的话会有蓝海，是在于你有没有了解你的产品它从出来到现在它迭代是什么原因，为什么迭代，然后目标市场选择这个产品的原因又是什么。所以说红海产品的话它能找蓝海，你必须得清晰的了解到这类产品它的给客户解决的痛点是什么。那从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有些产品是2014年出来，到为什么到2020年还能做，而且的话它能迭代好多次。那就像之前有一个卖家是做那个手电筒，手电筒你看那么大的一个类目，而且又是红海中的红海，为什么别人还能在红海里面杀出来？因为他对这个手电筒，他不仅仅是个手电筒，那他手电筒他能衍生的附加价值，以及他之前做的这个产品是否能做一些改良，甚至的话他能跟什么类别的产品做融合，跟什么产品做关联，这都是需要大家对目标市场及用户去深刻去深挖和了解。那最后面你能找到什么样的工厂去配合你把这个东西做出来，然后以什么样的方式什么样的渠道又投放出去。那这样我们说从刚才说那么多到现在，你觉得红海里面难道没有蓝海吗？为什么我一定要天天去开发产品，为什么我天天要去找一些很牛的一些运营大咖？那其实这种运营大咖所谓的什么黑科技，其实对于我来讲我是弱化运营。
因为我的运营团队他唯一的要求只是有两点，第一你做事情细不细心，第二个你做事是不是有流程化，SOP， 对，其他的你没有的东西，我相信跨境商经历了那么多年，我们要找一个东西一般不会超过三个人，我们都能去问到去了解到，那我们超过三个人还达不到的，那这种东西最起码我会默认为它是一个不稳定的一个资源口，那我何必这样去大费周章花很多人力物力去找，哎，我需要那么多黑科技去弄，有可能你是昙花一现，但是我们需要的是我们所做的东西能持续的走下去，我能让市场让我的用户能知道我有迭代的能力，这样的话能做得更久一些。我这么听下来的话，你就是在讲佛系运营吗？这个话题我在前阵子又碰到了几个，应该说是我们的老读者，但是第一次见面的卖家，不是在华南的啊，在别的地方的。然后呢，当时他们很隐晦，没告诉我是什么运营模式。后来有朋友告诉我了，他们还就是你说的这种，我不管，我黑科技上 best seller， 反正什么爆就卖什么，什么爆我赚钱，宾利就买了，法拉利就买了，保时捷也买了，我当时不知道这个事情啊，我还在跟他们聊到我们的整一个的500亿的这个计划，我们聊到说跨境电商的创业者，从某种程度上你现在整个思路跟心态很像这种我们所描述这种人群，当我们跟他讲完后，我发现他们的表情是没有变化，我当时纳闷了，我说不对，以我这么一个三寸不烂之舌，居然没有反应，也没有跟我去做互动。好了啊，他们走以后我就问了一下，哦，明白了，就是反正他也不管收割的。那按你这么说法，你这个是逆潮流而行的佛系运营哦，凭什么？托盘品牌卖家就那么牛逼吗？你的护城河就那么深，你的城墙就那么厚，你不怕被黑科技打爆吗？首先有一点啊，我们所做的所有的产品是用市场用户去说话的，那这种以前我们现在做电商销售，我们刷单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少，因为你如果是一个好的产品，你的流评，你的所谓的客户评价，他给你是什么你就去接受什么，然后他留你留差评，如果是真实的是差评，那你要接受它，你要去怎么去把它做好来，因为用户始终会相信一个问题，你做的不好肯定是有原因，但是你的原因之后你没有方案，或者是说有什么样的一个方式处理，让这个客户觉得你是有诚心去把这个东西经营好的，特别是你做的是，如果假如说你做的是美国市场和欧洲市场的话，可能相对来讲我说的这种话你可能可以听听就行了，但如果你做的是日本市场可能你需要好好的深究一下，为什么日本人他对产品的要求有如何之高，为什么很多外贸企业和工厂都不太愿意接日本人的单，因为他的条条框框很多，规矩很多，标准很高，但为什么我们又喜欢去做这种市场，是因为我觉得这样做能做得更长远，而且日本很多做得好的企业经营的时间都是上百年的，那我们在我们国内真正做一家工厂做一家企业能上百年的屈指可数，上百年的公司目前好像真的没几家，除了像一些银行体系的，对对，银行的这种像交通银行，对啊，这些真是就上百年了，当年的从前清到现在。那问题又来了，你说这日本市场吧，你说这欧洲嘛，那你们现在只做日本吗？欧美呢？你们现在是只做平台，还是平台独立站跟 B2B 线下线上有些做？我们现在是这样的，就是美国和欧洲今年我是持观望的状态，然后的话并不排除我们美国和欧洲不会做，但现在主要是以日本为主，然后线上线下都是在我们的一个方向当中，但是我觉得怎么说呢，当我日本做好了，那我下一个市场我肯定会选择去，也是会选择是欧洲，那欧洲只有一个国家跟日本的这种情况比较类似，那就是德国像欧洲其他小国家或者英国和美国，相对来讲的话，你如果假如说你日本和德国为先行，那其他国家我相信这个市场应该不难，因为你已经在这个过程中建立好你自己的市场口碑也好，品牌的影响也好，包括你的产品的一个质量和标准已经达到能日本人跟德国人都能认可的情况下，我相信其他国家的人也都能认可，但不排除的话假如说中国市场还有机会的话，也可以考虑一下。
你讲的这个点我必须问你一个问题了，就是你从你刚刚所描述的这种状态，我可以理解为是说我先全力把某一个的渠道痛点做深、做透，然后把它复制到别的渠道去，把它这里渠道里面的喜欢这个风格的人群把它抓进来，对，变成你的。然后因为有很多的国家很多的地区喜欢这一个属性的消费者其实很多的，对，那反正你要把这一部分人能够把它都伺候好，对于你来说已经是一个很庞大的基数，我可以这么理解吗？那你如果是这么理解的话，你们是一个产品卖家吗？我们应该是叫经营品牌的一个卖家的一个角色，我们叫经营品牌，我们不求它在某一个市场能爆，但是只求我们在一个市场做得够深，那这样的话你去慢慢的去扩，这有可能是我们后面的一些布局，也就是我们叫托盘的这种，我们也会找一些志同道合的一些卖家朋友一起来加入到我们这个体系里面，去做好，可能我们这市场我们可能不做，可能我们交由他来去做，那这样的话我们只要在我们自己的核心的层面把它这个事情做深，然后做稳，那这样我相信你所谓的全球布局不一定是要自己去打开，因为毕竟人多力量大嘛，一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我们可能会遵循这样的一个模式去走。就是我们都会，可能很多人会问的一个问题，就托盘卖家从阿米你刚刚所描述的，包括黄吉所描述的整个代运营的一个演变，从一代二代三代到现在这个高阶的这种营收是非常非常高阶，离合伙开公司就一步之遥的这么一个模式的话，好像是挺累人的，挺久的。对对，这个真的是挺累的。我们最近就见了很多卖家朋友，都提到。